亲爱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子墨。人上了岁数就特别容易咳嗽、气喘，痰呢也很多，尤其是很多这个老年人还有抽烟的习惯，一旦犯病就会十分痛苦。痰湿重，在上焦会阻塞我们的呼吸，导致总是咳嗽或者是气短。这个时候光止咳平喘是不够的，还要化痰才行。这里说的痰不光是咳出来能够看见的痰，它还包括无形的体内凝结的痰，从舌苔上就能够看见明显的厚腻的舌苔，或者是白色或者是黄色。白色表现有寒，黄色呢说明这个体内有热。前两天我有个朋友，他说他爸总是持续的打嗝，打嗝到一定程度的时候总会呕吐，基本上每星期一次，不吃饭的时候也呕吐，而且每次吐的呢都是痰液，量也很大，痰的颜色也是白色的。再看舌苔也比较白，这是有寒的表现。最后用了我前面讲过的祛痰的三子养清汤，因为3味一起炒了煮水喝，早晚喝1碗，结果症状呢很快就彻底没有了。三子养清汤里面有苏子、莱菔子、白芥子，有这个温肺化痰、降气消食的作用。里面的白芥子是这个温肺化痰、利气散结的，苏子呢是降气化痰、止咳平喘的，莱菔子有这个消食导滞、下气祛痰的作用。你的痰消了，气顺了，自然不舒服的表现呢也没有了。如果你们身边有咳嗽痰多，感觉自己过于肥胖，体内有痰湿的，也可以考虑用这个三子养清汤，但是用量呢最好还是要在医生的指导下使用，毕竟每个人情况都不一样。今天呢我就讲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关注。